抓不住了，呦，吓死我了！别下去吧，下去吧。抓不住了，这长的这得几天呢？大家好，我是金阳。现在我们雷姆生完这8只小狗啊，感冒了。大家也知道啊，很多人都在问，雷姆感冒了、咳嗽了，会不会感染给小狗？小狗现在吃母乳，抵抗力非常非常好，一点动静人都没有啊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现在给雷姆治疗是治疗打针，然后食物里边拌点药。啊，这样一点一点的给它治疗，药量还不能大，因为它带着小狗呢，所以说咱们就是边给大狗治疗，吃母乳，同时里边含一些药粉，直接小狗就吃了，啊，没事，小狗倒个个都健康，一会儿咱可以进去看看它们，我先给它打针。食欲现在雷姆很好，家人们啊，已经恢复了。很多人说给他做月子餐不着急，不能让他在咳嗽的同时再给撑着了，是不是？得慢慢来。轻的太多了，就是他一跑出来的时候，最起码这是早晨，他一跑出来的时候，他不咳嗽了。雷姆，你那奶没叫小狗吃吗？这是？母乳好。哎呀，看雷姆这尾巴，有时候又甩到这边上，流血了这是。他一进产房，他这尾巴就更厉害，甩的。对，来回甩，这一甩碰到这边上的就出血。挨个看一看吧，看人家，先听一下动静。呀，这两天没铺垫子，家人们，是因为小狗热，雷姆老是把垫子掀起来。没有铺，这小家伙一堆，哎呀，海豚怕，这小家伙，我吃奶了，可足了这劲儿。一只，今天几天了也给忘了都，OK， 这小狗真厉害，这个是啥？这是谁？哎呦，这是小母，这是小母啊，这是老七，应该是这真大这个头子，这小个，哎呦，快睁眼了感觉，眯眯着一条缝儿。好嘞，好嘞。那只老爸，看见老爸，大家都喜欢老爸。老爸3天就越狱，今天还没有1周呢吧？看看老爸最近的变化，家人们。干啥呢是？看看背部毛。背部毛啥颜色了？都关注你能变个啥颜色？你这耳朵还吱蹦吱蹦，你看那耳朵，能听懂说话呀？看这毛越来越黑了吧？黑毛了。哎呀，别掉了，卡不住了。没事。踩着。小狗没事，家人们啊。再来一只虎皮的。又是小母，这个头。这个是老大，没有胸花。没有胸花吗？啊，是草坪生的那个没有胸花的老大。这个头子也大呀，这老大。一开始你生下来没那么大啊，这2天长得真是长太快，长太快了呢。他跟老七不相上下了，一个老大，一个老七。我们老六是真黑呀，不是一般的黑。你家是煤炭吗？黑老六。没胸花，纯黑，这家伙后期长不小啊，现在都开始粗了，抓不住了，呦，吓死我了！别下去吧，抓不住了，这长的这几天呢？这点小公，这个不小，这个是老2，这小公就是老8、老2、老7，不是这个谁，是老几来着？反正这个头是真大，老2、老3，不要管它老几，你看这身条，哎呀，抓不住了，抓不住，这差点掉了。别掉了，这还有2只呢。哎呀，这不是小母，就是小公，是吧？小公，啊，小公，
就这样看看吧，不让你翻身了。一个手抓不住了，家人们，差点掉地上，这长得太快了，他们。太有劲儿了。太有劲儿，呀，就跟蚕蛹似的，不楞不楞的。哎呦，这个偏向于这种红虎皮，这个小家伙发红，母公啊，小母啊，这条小母偏向于红虎皮，这小家伙，你看发红，真有劲儿，不是一般的有劲儿。大家也看到了吧？这8只小家伙啊，他们没事儿啊，他们吃母乳的期间啊，抵抗力是非常好的，非常强的，所以说他们不用管啊，只要给大狗治疗好之后，小狗就不用管了。再一个就是，如果小狗有病的话，治疗大的，小的不用管，通过母乳就可以治疗他们的小病。所以说啊，这还没有1周的小家伙开始那尿了一大片。呀，拿纸，你看看，哎呀，这太有劲儿了。